美国梅拉诺文化演艺与中国风艺术协会将于5月20号晚7时在洛杉矶柔斯密剧场隆重举行首届艺会东西亚太裔传统乐音乐会，邀请华裔、韩裔、日裔、印度裔、太平洋岛裔艺术家同台演出，用音乐庆祝传统，让旋律凝聚社区。4月21日音乐会新闻发布会在洛杉矶圣盖博喜来登酒店隆重举行。中国驻洛杉矶总领馆领事财云毛琴、圣盖博市市议员丁彦玉、西可文纳市市议员吴同怀、南帕萨蒂纳市市长 Michael Cassotti、 美国加州蒙特利公园市前市长、美国粤港澳大湾区总商会会长林达坚、侨团代表和主办方艺术家代表等嘉宾参加了发布会。从1992年开始，每年5月份，美国本土都会举行亚洲及太平洋岛裔传统乐，通过在全美弘扬与展示亚太裔文化艺术，纪念与彰显亚太裔族群对美国所做出的杰出贡献，同时致力促进不同社区间的融合与了解。这次活动取名“艺会东西”，意欲来自东方的文化艺术在美国生根发芽、交流融汇，在保留传统元素的同时吸收本土特色，彼此交融。我们的旋律，我们的社区，这是两家主办方共同的活动口号，希望借助这一活动的举行，让亚太裔民众更了解本族裔丰富灿烂的文化，使不同族裔的观众了解与喜爱亚太裔艺术传统，通过音乐助力美国多元文化的发展与跨族裔的沟通与理解，让艺术彼此互通，让文明彼此共建。我们的社区，我们的学历，这也是我们共同主办方统一定下来的一个口号。5月20号，我们将有中华国乐团非常著名的国家级指挥谢军老师和我们的乐团，以及我们邀请了韩裔、日裔、印度裔、太平洋岛裔各族的艺术家们同台演出，期待大家光临5月20号在 Rosemead High School 演出的艺会东西亚太裔文化乐音乐会。在5月20日这天呢，来欣赏呢由来自华裔社区非常知名的中华国乐团所带来的精彩的这个民乐经典以及这个流行新作，以及来自这个 King Wang Korean Dance Academy 所带来的韩国战鼓和远古舞蹈，日裔三味弦和这个键盘艺术家所带来的这个日本民谣和非常经典的这个吉卜力宫崎骏电影的选段，以及印度裔艺术家所带来的北印度裔这个北印度鼓和琴的一种合奏的音乐，还有呢两位来自夏威夷的这个艺术家所带来的尤克里里的表演。很荣幸这次参加艺会东西的音乐会。我们弹拨乐团我们弹拨乐有这世界有这么多人，还有我本人有一个独奏无极，希望大家能够喜欢。音乐会将由南加著名双语主持人小鱼主持，音乐会售票现已开始，观众可以通过网站了解更多的信息，购买门票。520，我爱你，不见不散。华夏电台记者盛凯博士采访报道。